嗨，亲爱的小伙伴们，今天给大家带来三盘精彩的身份局的录像，希望大家能够喜欢，也希望您能够多多三连。从大年三十那一天，我已经连续工作了很多天了，不管怎么说，这对自己也是一个巨大的挑战，所以说您的三连对我们的意义是非常重要的。这也是那个我这段时间能够持续下去的一个重要的一个动力啊。好，我们看一下这一盘，这一盘的话，作为一个内奸，用的是这个戒吕布。作为内奸来说，天生就有这个血量的优势的，可以多存牌，而且他这个武将攻击力现在也是很强的，就是拿别杀别人，还可以拿别人的牌的。好，我们看一下啊。烧，哎，烧这个王朗，戏子才对王朗，那个这个牌还可以啊，这个杀和这个连弩子的手上，这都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好，那也直接怼这个马良了，那么马良也是成为了绝唱了啊，马良成为了绝唱了。这几天也是观察了很多玩家和粉丝都给我留言说很怀念曾经的马良。这个啊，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这个化为历史的一页了嘛。这个当那个用那个，哎，现在找不到什么其他合适的例子啊，反正他就是只能这个好杀。这个一定不要看他忙啊，一定不要看他忙。关于马良的话题呢，我专门找一期跟大家来说一下，今天因为解说战局我就那个不赘述了。好，刚才大家不能开，因为看他忙人头被那个孟获收掉了啊。好，哎，你别说，这一盘像孟获这种武将出场是比较少的啊。好，看一下他拆谁啊？拆这个许褚。我刚才想说，就是孟获跟这个戏里丹丹也可以配合，因为他再起，总是会捞到一点的嘛。他如果捞到一点这个血量，戏里丹跟着回血啊，就是说能够蹭的嘛。他关键是他能回血，戏里丹也能回血，而戏里丹每一滴血呢，基本上也都能起到派上用场。啊，这样咱们应该很安全的。这个许攸有通天本事，也别想把我们屠掉的啊。好，杀。那么这样咱们留一个桃子保一下戏子才啊，只要戏子才不死。好，杀。斩他有斧头的，这样的话打，哦，这也是忠臣。嘿，这把这两个姓许的啊，这个真的是两个反贼啊。当然我觉得电视剧《新三国》里面许褚骂许攸那句话说的对啊，你这个狗东西，你怎么也配姓许。好，最后的话是这个许攸是真的被许褚给砍了啊！待会儿咱们动手，因为咱们手上还有这个连弩的，这连弩是非常关键。因为如果戏子才判黑把我们这连弩扒掉，我们是没办法。他过拆什么，咱们无懈好歹还可以保下的。好，看一下答。当然，这个将面来说的话，这个将来说孟获也可以当内奸的，所以说这个或多或少也帮助了一下咱。这不啰嗦了，因为我们这是无双神技，这无双还是特别重要的。你毕竟两张闪才给出掉的嘛。好，这个打的是非常非常带感的。南蛮入侵，孟获一死，咱们就得看南蛮了。这盘这个吕布他的思路还是非常非常清晰的，非常非常清晰。无懈可击，对，这个连弩如果没了，就那个就很难打出来战，所以连弩一定要保住，然后一个来啊。是啊。好，可以，那么直接杀，这个还是非常带感的。好，然后再来一个过河拆桥，对，先拆啊，然后拆掉之后，这个决斗是稳胜的。好，那么就这样啊，咱们手上这么多桃子，他单挑打不过我们的，我们家状态太好了，这吕布本身单挑也有能力。好，杀，搞定。这把就是简单意义上那种暴力美学，就是靠这个连弩，靠吕布这个万人莫敌的这个战力的啊。毕竟在那个不管是在三国演义还是在各个游戏里面，论这个武将来说啊，他这个吕布都是排第一的，就是什么不管是什么三国列列的卡牌啊或者游戏啊这种啊，吕布武力啊这种基本上都是 S 啊，或者是说都是最高级别的，他的武力来说的话。好，但是打仗并不是那个擂台比武的啊，所以说你武力高也没什么用的啊。真正的将帅，为将帅者，理应有胆识，善谋划啊。这句话那个程昱说的是没有任何问题的，
哎呦，这把左慈这个化身可以啊，画了这个孙策的老婆的化身，好杀。反正这个地方左慈就带那个大乔来教训一下孙策。至于为什么要教训孙策，谁让他的国战里面总能跟那个小乔珠联璧合呢，得教训一下他。那么刘表这个武将，其实你说忠臣属性肯定不是很高，但是在孙策局里面，你第一轮是可以这样。第一轮的话，因为孙策局大家不都是说那个什么，大家都有什么装法的这个吗？你自己反正发动自首，别人也没办法判断你的身份。尤其你这种前置位的，你可能后置位这个装不了，那前置位这个你肯定没有问题的，所以应该不会有什么动力的。这个好，反贼这个忠臣。这把反贼选的将有点问题了、哦、这个是忠臣，这个是反贼。你看这些武将其实都不是很适合当反贼的，你用个刘成当反贼，万一到残局里面你怎么决斗那个小霸王啊。这个荀攸我已经说了很多次了，之前节目里面就是他忠臣属性比反贼高。好，那么这个地方藤甲就神了，有的时候要打开这个局面一定要靠藤甲的。好，南蛮入侵。这张咱们的话，那个啥，哎，这个地方干嘛用那个啥？干嘛用红沙呀？但也无所谓了，场上没有那个人王蹲的，因为你是忠臣，你也不至于用那个怼。但你也可以留着嘛，万一你需要红沙杀这个孙策嘞，对不对？好，那这一把的话，不能说孙策是躺赢了，你总说什么孙策这个什么我三强啊这些啊，这一把人家孙策是实实在在的用这个连弩搞掉了反贼这么多桃子的。好，那么左慈应该是举剑过去。哎呦，这段的话荀攸没有回血，太漂亮了。好，咱们就发动这个铁锁连环。好，铁锁连环火攻。好，这段是非常稳妥的，因为你什么花头都有的嘛，这一波这个输出非常关键的。所以说藤甲吧，确实用的好是那个神器，用的差也是兽医的。这个最早的时候沙友们给他起个名字兽医，我觉得也是非常非常那个形象的啊。注意啊，是那个过那个人去世的那个兽医啊，不是说给人治，不是给小动物治病的那个兽医的。好，那么铁锁连环，好杀，这一下可以啊。这刘表的话也难得猛一把。哎，这一下这个黄忠救，那救了就更好了。黄忠如果救了的话，那就不存在后面这个啥。不存在这个什么内奸的问题了。本来有的时候你说刘表中武将是吧，内奸属性高一些，那这段的话孙策可以直接屠了。好，看剑。哎呦，这段的话黄忠有点狠啊。黄忠还想着这个杀到孙策。你别说，他刚才如果杀中了的话，这个游戏 game over 了啊。他刚才牌少一张的，如果他刚才杀到的话，猎弓的话是俩血的，他如果多一张牌的话他是俩血的。所以说这个内奸的话没有成功，然后他就自己那个自行了断了。好，我们最后看一盘这个武将也不算新武将，但是在我们节目里面应该主视角出场不是多，就是那个唐姿的。唐姿的技能非常简单，就是说如果你对比什么张齐英啊这种烧脑小论文这种啊，我最喜欢这种武将啊。大家看一下技能，非常简单的，这个就几乎没有什么难度。好，看一下这个借孙权，这个决斗一下。场上这个将面还是挺豪华的，就说这些人的话都是这个等级非常高的嘛。好，这个郭图庞纪给过来，这个哎呦，这郭图庞纪有点悲催，他没有进攻牌啊，这没办法啊，杀。哎呦，郭图庞纪这个地方有，哎呦，真的是很忠啊，他是刚才可以给蔡夫人摸牌，然后拔孙权的牌，但是这样子的话，因为蔡夫人有连弩，所以这必须这个。不能给他摸的，所以这一家郭图庞纪受到重大打击了。那咱们的话有荀可以啊，咱们当那个一小半的离点使用啊，因为离点这两个技能都是绝对那个都是配合非常关键的。你说离点要不能边杀边摸，那还叫离点吗？那在国战里面对吧，就是那个越打越多的啊。好，当然在毫无疑问离点这种武将的国战里面出彩肯定明显比那个身份局强啊，这是没有什么问题的。好，过牌。
那么这个的话，嘿，你顺一下孙策的那个装备吧，哥，他那个是装备换送过来，你不就可以继续那个啥，继续那个，哦，不行，刚才孙策，哦，可以，只要两个受伤就可以了，两个受伤的话，你摸到那个装备就可以那个过一张卡，等于一个小的消机的。所以唐兹这种武将的话非常在意场上的人那个，你看这种 AOE 这种牌哇是唐兹最喜欢的，造你们都受伤那我就毫无，你看就没有任何后顾之忧了，因为你有三个人受伤你就跳过自己的弃牌阶段，所以有多少张牌你可以不用丢的。所以说如果唐兹这种武将出现，老吕蒙可以哭了，对吧，人家吕蒙是一张要不出杀才可以不用丢牌，这唐兹的话只要受伤就可以不用丢牌的。好，看一下决斗，单门入侵，这些 A 这种牌对我们，哎呦，这一下这个借孙权，哦，他是为了要过牌的，没办法，强行要过牌的。好，顺手牵羊，总攻，那么有桃子，那么黄盖这个让孙权打的有点拼，那你这个就是桃子，那人头可能归我们了。因为孙策他把刀也给下掉了嘛，下掉之后也就只能那个九啊杀。好，那咱们可以捞点，你看这张能过牌的，这张到寻寻非常非常非常这个顺手牵羊，铁锁连环。当然玩唐兹的话，如果有装备也是可以先过的啊，可以去过一下这个装备。这种挂装备的打法和孙尚香没有什么大的区别。好，这张他是有想法的，你看他只要留了一个火攻，万一待会儿回满了血，他得强行火攻自己的。好，决斗。这个的话给他收。好，那么这张进入单挑里面，咱们现在不是单挑，1-1里面，这个咱们要珍惜这个时光的啊。嘿，漂亮，这个牌神了，因为如果是单挑里面你就不能不丢牌了。那么这张的话不怕，那个咱们那个三个人受伤你不用丢牌的嘛。哎呦，这个真有点伤。哎，这个孙权也是刚还想说的，其实孙权这一道其实不用杀的，你没必要把那间养肥的。因为待会儿的话，这个如果刚才孙策回满了血，那咱们是毫无办法，那咱们只能杀孙策了，一定要杀，然后再把自己火攻了。这样我们要可能要火攻自己啊，槟榔寸断，然后火攻，对，火攻自己啊，一定要火攻自己，这样火攻自己就不用丢牌了嘛。好，那么这一波连弩还是非常非常关键的。因为你要明白，就是说掉血容易长血难的，掉血容易长血难。那这样咱们就被乐中也不怕了啊，好，不怕啊，这咱们的话有这个技能，嘿，过两张杀，漂亮。这个一二三四五六七张杀了，哦，这又被那个闪电劈中了，更不怕了。好，他拿了我们这个杀，那待会儿咱们可以把孙策直接屠掉了吧，感觉应该可以了。好，哎，那这样的话孙策这个突然之间离线了，那咱们就这，哎呀，这个牌简直神了，那够了吧，这个杀直接把孙策打掉，这样的话可以啊，那么直接杀，好，直接怼掉，漂亮，然后过牌，那么吃个桃子，嘿，这个地方这个唐兹什么鬼，为什么不杀呢，这家伙皮吗，这样的话这个也是够狠的，你看他都那个不出牌了，不过也行吧，这张也告诉掉孙权，我已经让了你一手了，这样你只能这么用一个最好的方向来理解了。好，过牌，然后无中生有，然后过牌，这张孙权没救了啊，孙权的话好，不屑可及，必死了，耍什么牌的那个给我拆掉，对吧，人家唐兹已经让你孙权一手了，还让人打掉，对吧，这也是属于另类的这种斩军威的啊。那么今天的精彩视频就给大家做到这里，欢迎大家3连支持我一波，我们明天再见。